耳鼻喉科许英杰医师。今天我们要来跟大家讨论一下打鼾跟鼻塞之间有什么关联性。那在诊间啊，大家常常问我说：“许医师，我睡觉的时候打鼾很大声，我是不是就有呼吸中止症呢？”这个答案是错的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其实可以将打鼾的患者分成2类。第一类呢，我们称为单纯打鼾，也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有打鼾的问题，但是呢没有合并缺氧的状况。第二类才是我们所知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也就是说你是睡觉有打鼾，同时睡觉中间有缺氧的状况。大家清楚吗？那现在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个小小的影片。哇！原来嘴巴关起来就能够治疗打鼾啊，也太简单了吧！但实际上临床上呢，只有因为鼻塞而导致的单纯打鼾的患者，才有办法用这么简单的方法就让鼾声消失。从过去的研究显示，我们可以知道治疗鼻部，就是说让病人呢可以顺利的从鼻子呼吸，是可以有效改善鼾声，还有改善睡眠的品质，但是却是没有办法呢控制跟治疗呼吸缺氧的情况。那临床上什么样的状况会嘴巴开用嘴巴呼吸呢？首先常见的像是鼻过敏、鼻中隔弯曲、鼻窦炎，那或者是上颚窄缩。那鼻过敏的话，我们能怎么做呢？首先最简单的就是戴口罩，隔绝过敏源，或是药物治疗，使用口服药物或是鼻喷剂。那再不行，也可以考虑做手术。那鼻中隔弯曲的病人，一般来说吃药效果比较不好，所以我们比较建议是可以选择鼻中隔矫正手术。那若是鼻窦炎的患者呢，就可以借由洗鼻子，就是说我们用洗鼻器清洗鼻子，或是药物来进行治疗。那上颚窄缩的病人呢，基本上就会建议做这个我们讲的鼻颚骨扩张手术，把这个上颚打开。上面我们刚刚提到那些鼻子的疾病，想必大家都耳熟能详，甚至有些人本身就是所谓的过敏宝宝。大家对于我们刚刚提到的上颚窄缩应该比较陌生。上颚窄缩是什么情形呢？在我们发育过程中呢，如果上颚发育不好，上颚就会呈现一个三角形尖字塔形。但是如果说你上颚发育的好的话呢，上颚就会呈现一个 U 字形。那大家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说这个上颚跟呼吸有关系吗？其实我们这个上颚呢，就是我们这个鼻腔的底部，所以上颚发育的好，基本上我们鼻腔的阻力就会比较小，呼吸也会比较顺畅。到这边，大家有没有对打鼾跟鼻塞有更多的认识呢？好的呼吸可以让我们越呼吸越健康哦。